你竭尽生命，却只为给他交换折纸之术。世上没有比你更蠢的妖怪了。我不蠢，我买回来的远比我付给你的有价值。它是世间最后一只树精鸟，虽然只有麻雀大小，却有着能口吐黄金的本领。所有人看到它都满脸笑容，可时间一长，他发现金子吐得越多，人们脸上的笑容反而越来越少了。因为金钱只会引来战争和死亡，一代王朝也因为争夺它而覆灭。他不明白更不懂，如果金子都不能带来快乐，那怎样才能拥有真正的快乐？直到他来到了一户穷苦人家，他才懂得了快乐的含义。看着母子温暖的笑容，他不禁好奇，明明身上没有一丝黄金，为何能露出如此灿烂的笑容？难道贫穷能带来快乐吗？不明所以的他选择留下来观察。原来母子二人以养鸡为生，虽然赚得不多，但也能勉强糊口。闲暇时间，母子常常一起折纸，这便是朱大娘最开心的时候。可某一天，邻居来家里做客，无意间透露自己儿子在外面混得风生水起，还显摆儿子寄来的各种奢侈品。朱大娘一脸尴尬，而朱小宝却在此时立下豪言壮志：等我以后长大了，也要赚好多好多钱，给你买好多好多东西。一看这孩子多有志气啊！你呀，就等着享福吧。好。朱小宝长大了，开始挣钱了，家里的破茅草屋也从一间变成了3间，还修了围墙和院子，日子过得越来越好了。可朱大娘脸上的笑容却越来越少了，因为儿子为了赚钱总是早出晚归，一年到头也没有几天时间陪她。朱大娘只好日夜折纸来打发时间。儿子属猪，她就折了几十只猪，还把最好看的一只放在最显眼的地方，以为儿子看到了会夸他。可没想到朱小宝刚踏进家门，发现脚上的泥灰弄脏了新盖的房子，于是拿起那只猪来擦洗，随后丢在一边。朱大娘看到后默默地捡起来，可内心已经失望至极。随着朱小宝回家的次数越来越少，孤独的朱大娘只能跟小鸡说几句心里话。刚才去买鸡蛋，一不小心碎了2个，真倒霉呀！直到这天，朱小宝突然提出要去参军，若凯旋归来，一定能让娘过上好日子。可朱大娘想要的根本不是这个，她只是想让儿子多陪陪自己罢了。虽然她很舍不得儿子，但最后也没有阻拦，只是在送行那天给了儿子一只乌龟，据说只要折上999只，菩萨就会保佑他平安归来。可几个月过去，朱小宝依然没有回来，朱大娘终日郁郁寡欢，一边望子归来，一边折着小乌龟，而数量也早就超过了999只，可却始终等不到儿子的一丝讯息。看着日渐憔悴的朱大娘，树精鸟决定去前线寻找朱小宝，然而却只找到一具尸体。他发现朱小宝到死都在护着什么东西，拽出来一看才知道，原来是一堆白花花的银条。这一刻他终于明白，钱根本不能带来真正的快乐。为了让朱大娘重获笑容，树精鸟以燃烧生命为代价，附身在死去的朱小宝身上，回到家里日夜陪伴朱大娘整整7年，直到把朱小宝的母亲送走。而朱大娘在弥留之际却非要折一只从未折过的小鸟，看来她早就察觉到陪伴在身边的并不是自己亲生儿子。朱大娘心存感激，所以在临终前折了一只鸟送给树精鸟。也许在树精鸟的心里，在朱大娘家生活的7年是她活了几百年里最快乐的一段时光，为此她不惜燃烧生命，只为让这段宝贵的时光停留的久一点。最后我想说的是，无论大家工作有多忙，都别忘了常回家看看。